这是一片椰林遍布的美丽海岛，神秘的敌人却暗中肆虐。为了拯救海南的椰林，人类与这个敌人展开了一场殊死的较量。敬请收看《地理中国》椰林密战。各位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我是盛春。海南呢，是我国南海上一颗璀璨的明珠。提起海南啊，相信每个人脑海里也都会浮现出什么海岛啊、沙滩呐、椰林啊这些美丽的景象。这椰风海韵啊，正是对海南风光的生动的描绘。然而谁能想到，这片美丽的景色却曾经面临毁灭性的威胁，潜伏的敌人突然发难，一场没有硝烟的战斗在这里突然展开。海南省位于我国南部沿海，是我国最靠近赤道的省份。这里年平均气温23至25摄氏度，年均降水量1500毫米，属热带季风气候，是我国椰树的主要分布地。作为一种经济价值较高的热带作物，椰子在当地农业及经济发展中具有不可替代的作用。故事就是从这里开始。2002年，海南省海口市凤翔路的一片椰林忽然发生了一件奇怪的事情。这排大王宫当时你看特别严重，我们看这个调查图面看过去啊，这个大王宫沿着这两房路边的这椰子树，所有的心都是黄的，严重的已经变成干枯，看起来就像火烧的一样。在人们迷惑不解之时，这种现象像瘟疫一样迅速扩散，海口市附近的椰农遭了殃。那个沿着心里面基本上都枯的嘛，都是干的，就像这种了，像火烧一样。令椰农们完全没有想到的是，几个月后他们赖以生存的椰子树竟然变成了这个样子。这个看不见的敌人究竟是谁？他又来自哪里呢？这天夜里，黑漆漆的椰林中，两点灯光在闪动着。两位工作人员出现在海口市的椰林中。这位就是椰子研究所的椰子病虫害专家秦伟全。根据他的经验，那个藏在暗处的敌人很可能在天黑时才会现身。当秦伟全翻开一片椰心时，这些藏在暗处的敌人终于现身了。刚一见到这些黑色的害虫，秦伟全就不禁被吓得倒吸了一口凉气，因为多年来他一直担心的事情终于发生了。椰心叶甲，一种传说中的昆虫，它是棕榈科植物的致命杀手。这些害虫的身材十分袖珍，成虫只有不到1.5厘米长，和蚊子几乎一样大小。但是这些家伙的食量却十分惊人，而且它们只肯咬椰子叶表面最嫩最有营养的一层。这些就是被椰心叶甲咬过的椰叶，它们在长大后将变成黄褐色，就像被火烧过一样，根本无法进行光合作用。椰心叶甲原产于距离海南2000多千米的岛国巴布亚新几内亚，
主要寄生于椰子、槟榔等棕榈科植物。在一定温度范围内，它的食量随温度升高而增加。年平均气温23至25摄氏度的海南，非常适宜它的取食与繁殖。但是，它的飞翔能力很弱，怎么能够穿越南太平洋海域的风浪，突然空降在海南的椰林中呢？椰子研究所的专家分析，由于海南近些年椰子产业发展迅速，有人违规从东南亚引进棕榈科植物种苗，借助人力，椰心叶甲跟随着这些植物偷渡进入了中国。刚一到达海南后，椰心叶甲就发现这片新天地简直就是他们的世外桃源。这里不仅有着广阔的椰林，而且由于海南与巴布亚新几内亚都处于赤道旁的热带地区，导致两地的气候也非常相似。沐浴在中国南海温润季风中的椰心叶甲开始大开杀戒。2002年10月，椰子所得到一份调查报告，椰心叶甲已经开始攻城略地，海口东部的文昌也出现了椰心叶甲的种群。椰心叶甲进犯文昌的消息令科研人员感到浑身冰凉。文昌市位于海南省东北部，距省会海口市仅63千米，这里平均海拔不超过50米，年平均气温23摄氏度左右，特别是东南部沿海地区水量丰沛，海岸冲积土肥沃，是海南椰树的主要产区，素有海南椰子半文昌、文昌椰子半东郊的说法。这里的椰树数量占到全国的52%。因此，一旦文昌地区的椰树受到威胁，不仅美丽的椰风海韵即将消失，难以计数的人们也将因为这种小虫子面临危机。如果椰心叶甲攻占文昌，就会利用这里的大量椰树繁殖更多的后代，战局将对人类更为不利。在我们国家的作物种植当中啊，发生病虫害的事儿并不少。然而这次发生在海南的椰心叶甲虫害却非常特殊，因为这是一种千里迢迢漂洋过海而来的外来物种，人们对于它的防治根本没有什么经验。然而它的繁殖力和毁灭力却非常惊人。这椰心叶甲虫啊，在越南大爆发的时候呢，曾经危害了1000多万株椰树，大约50万株椰树死亡。面对如此凶悍却又无法琢磨的敌人，到底该采用什么样的手段呢？咱们接着往下看。2003年，文昌保卫战打响了，人们使出了第一项武器——高效杀虫农药。各种喷灌工具能将农药喷到10几米的高空，大量的农药随风飘散，椰果与椰叶上都沾满了农药。不过令人奇怪的是，农药喷洒过后，椰子树下却并没有出现一只椰心叶甲的尸体。难道海南的水土竟然让这个不速之客产生了抗药性？如果椰心叶甲在中国的土地上能够抗拒农药，那么它就很有可能向高纬度地区扩散，中国南部植物资源最丰富的地方都将面临它的威胁。生态平衡一旦被打破，后果不堪设想。那么这些小小的虫子是如何经受住高效杀虫药的侵袭的呢？原来这些狡猾的椰心叶甲选择了一个农药根本无法到达的死角来隐藏自己，这个位置就是椰心。椰子的嫩叶在未萌发之前
就像一叠报纸似的叠在一起。夜袭叶甲就专门躲在这里取食。这里不仅给他们提供了最细嫩、最有营养的叶叶，也为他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完美的隐蔽场所。因此，怎么把农药送进叶心里，成为了战争的关键。中国南部广阔的海域将海南怀抱其中，来自太平洋的热带季风为海南带来了丰沛的降雨，年均1500毫升的降雨量，使人们想到了一个借助自然的力量进行药物防治的好办法。2003年9月，经过紧急研究，人类发明了一种非常巧妙的武器，它居然是通过雨水将药物直接送入椰子新叶的内部。一种药包，说它是有点像我们那个泡茶那种形状的。这包是椰心叶甲，药包，把它绑起来。绑为什么绑到这边呢？因为它露水从这里下来就掉在心里，就达到防治效果。使用挂包时，人们只要将药包挂在椰心上方，等待雨水降临就可以了。每个药包都有缓释技术，有效期能够长达3个月。2003年12月，大规模的挂包在海口、文昌等疫区全面展开，成千上万个药包被挂到了数以万计的椰树上。不到半个月后，工作人员就在树下发现了大量椰心叶甲尸体，椰心受损的情况也得到了缓解。但奇怪的是，不出3个月后，叶农却纷纷反映椰心叶甲又复活了。难道他们真的具备起死回生的本领吗？科研人员万万没有想到，椰心叶甲竟然这么难对付。经过仔细分析后，他们终于揭开了椰心叶甲起死回生之谜。在椰心叶甲的一生中，有3个时期是完全不吃不喝的，同时具备坚硬的外壳提供保护。它们分别是蛹、育蛹，还有卵。即便挂包法的农药能够直达叶心，这3个状态的叶心叶甲也不会被杀死。说3个月过后呢，再重新又严重起来，说化学防治这个挂包法防治的，就说只能3个月挂一次，一年下来要挂4次。当然药包是2块钱一个小包，挂一株树你要这个3块钱请人挂一次，一年下来的话你挂4次只有20块钱一株树。那你海南省他们相间的是几千万株树，那一年算得来的话，你那20块钱呢，相当那个多少钱？很快，得不偿失的挂包法再次被放弃。这时，椰农们纷纷发现，由于挂包法并没有将椰心叶甲一网打尽，所以这些虫子很快便产生了抗药性，变得更难对付。他们趁势大肆反攻，导致海南全岛的椰子产量在短时间内下降了40%至60%。椰农们损失惨重，这让椰子研究所的工作人员遇到了另外一个新的问题。那个鱼塘旁边的农民啊，5、6条狗啊，他都放狗来追我们，我们猛跑。哎呀，当时后来我们当时，那是我们5、6个人紧张啊，下次后来再也不敢去了。原来，椰农们认为椰心叶甲泛滥全是科研人员的错，他们不仅对椰心叶甲无能为力，而且只能帮倒忙。2003年年底，文昌的1000万棵椰树全部遭到感染，
而椰青叶甲种群还在急速扩大。2004年初，海南岛的18个市县全部发现了椰青叶甲。然而，大自然造物的神奇就在于，它始终让整个地球的生态处于一个动态平衡的过程之中。处于热带的巴布亚新几内亚是地球上物种最丰富的地区之一，这里大部分地区属于热带雨林气候，一年四季高温多雨，为动植物的生长繁殖创造了良好的条件。南太平洋的热带季风使这个小岛上孕育了椰青叶甲，而同时也生长出了它的天敌。在国际组织的帮助之下，科研人员远赴越南带回了一种秘密武器。越南请来的秘密武器现在就被装在这个白色的塑料盒里，捕岛迫不得已之时，人们是不会使用它的，因为它是一种以毒攻毒的手段，如果使用不慎，可能会造成无法弥补的后果。它就是传说中的生物武器，这就是椰青叶甲的天敌姬小蜂。它原产于椰青叶甲的故乡巴布亚新几内亚，越南椰青叶甲大爆发时被带到越南进行繁殖。它们的体长1毫米左右，只有蚊子的1/10大。那么这些小家伙怎样才能消灭体长是自己10倍的椰青叶甲呢？科研人员千里迢迢从国外请来的秘密武器，竟然是这个身长只有1毫米左右的小家伙。看着他们的样子，我不禁想起了一个成语，叫螳臂挡车。这个小不点真的能够打败让高效农药都能够败下阵来的椰青叶甲虫吗？难道在他们身上藏着什么威力巨大的武器？咱们看看。在椰子研究所的昆虫实验室里，人们将姬小蜂的成虫和椰青叶甲幼虫放在一起，一场惊心动魄的微观大战即将打响。刚一发现对手，无数姬小蜂就争先恐后地爬到幼虫身上，椰青叶甲幼虫也立刻扭动身子开始拼命挣扎。很快，无数的寄生蜂还是用6只腿稳住了身子，然后把下腹部的生殖刺扎入幼虫的体内进行产卵。20分钟后，几乎每只寄生蜂都在幼虫体内产下了自己的后代。这些卵将在幼虫的身体里自行孵化，一旦出生后，它们就会敞开肚皮大吃特吃幼虫的内脏以及它们身体的营养。面对身体里的敌人，椰青叶甲的幼虫毫无还手之地。几天后，椰青叶甲幼虫就被吃得只剩下一个空壳。在这个干枯的躯壳中，另外一群生命力却在旺盛地涌动着。这是第一只破壳而出的寄生蜂，经过几天的发育，它们已经长成了成虫。这只率先行动的英雄担负着一个重要的责任，为自己的50个同胞开凿一条足够大的通道。这是一项艰巨的任务，他得用自己的口气一口一口慢慢啃咬。大约5分钟后，第一条通向外界的通道被打开了，
寄生蜂们依次沿着这条洞穴爬了出来，从而他们见识到了这个世界。每只叶心叶甲幼虫的体内可以孵出50只寄生蜂，每一只都将会成为新的叶心叶甲杀手。这样，即便叶心叶甲隐藏的再深，它们也将被新出生的寄生蜂赶尽杀绝。我们不免产生另外一个疑问：这些凶猛的寄生蜂是否会残害其他昆虫，甚至人类呢？在海南出入境检验检疫局的帮助下，人们对寄生蜂实行了长达一年的检测，发现它只寄生在叶心叶甲体内，不会带来其他负面影响。2005年，这项秘密武器投入了实际使用，大量寄生蜂被放进了椰林之中。在历经了农药喷洒和挂包法的失败后，这种秘密武器能扭转这场椰林保卫战的战局吗？所有人的心中都充满了期待。自从寄生蜂投放之后，工作人员每天都焦急地在椰林中检查。但是令人感到奇怪的是，整整半年时间过去了，椰林还是看不出什么变化。这下承担着巨大压力的秦伟全真的着急了。放了半年效果不是很明显，怎么那个农民说，哎，你放这个蜂有没有效果啊？怎么半年过去了，怎么那个叶子叶还是枯枯的？问题出在了哪里？是寄生蜂没有找到叶心叶甲，还是无法适应海南的气候？所有人心中都充满了疑问。说白了，我们也没底，不知道它这个蜂啊能不能在海南适应。叶心叶甲具有比较强的耐寒能力，而随着温度的降低，鸡小蜂的寄生率及寄生蛹出蜂量则明显降低。会不会是这个原因导致了鸡小蜂防治叶心叶甲的效果下降呢？专家很快否定了这种假设，因为海南与越南基本位于同一纬度，两地平均气温也很相近，海南的气候应该比较适合鸡小蜂的寄生。放蜂的8个月后，一个好消息终于传到了椰子研究所。附近一位椰农跑来说，自己家的椰树猛长出了新的椰叶。8个月一过去以后，一片绿油油的新叶长出来了。原来这种滞后性正是生物防治的特点，因为寄生蜂只能杀死叶心叶甲的幼虫，要全部消灭叶心叶甲种群，还需要由后出生的寄生蜂去逐步完成。很快各地都传来喜讯，投放寄生蜂的椰林收到了明显的成效。海南椰树有救了，这成为了一条爆炸性新闻，传遍了海南省。来自椰子研究所的寄生蜂也成了各地椰农翘首以星。随后椰子研究所成立了一个专门饲养寄生蜂的工厂，这里日产寄生蜂达100万只，不仅足够供给海南省，而且还远销广东、广西等地区。而大量释放的寄生蜂从根本上控制了椰心叶甲。2006年，海南省的椰树纷纷重新萌发出新叶，结出了丰硕的果实。至此，这场持续了4年的人虫大战，终于人类取得了全面的胜利。东南亚很多地方都发生过叶心叶甲疫情，这其实是一个国际性的有害物种入侵问题。在国际交往日益密切的同时，物种的扩散也带来了新的问题。人们不仅要更加警惕外来有害物种，而且要保护生物多样性和原生生态。只有这样，各个物种之间才能相互制约、相互控制。也只有这样，海南省的椰林和自然风景
才能像今天这样美丽。我为海南椰林的战役啊，以人类的胜利而暂告一段落。然而胜利的背后却留下更多的思考。外来有害物种的入侵啊，是世界各国都普遍关注的问题。中国呢，是遭受外来物种入侵最多的国家之一。在全球化的程度越来越高的今天啊，这种入侵难以避免。椰心叶甲虫的爆发只是一种表现形式。对外来物种入侵的认识，我们才刚刚开始。好了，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我是盛春，咱们明天见。在中国东北松花江畔，蕴藏着一个神秘的鹰豚部落，一方是骁勇善战的游牧民族，一方是杀气冲天的空中霸主。在人与鹰的艰难较量中，猛禽究竟如何被驯服成所向披靡的猎鹰？密恋神鹰，地理中国下期播出。